发现闺蜜喜欢上自己的男朋友怎么办？我好像喜欢上闺蜜的男朋友，我知道这很不道德，可是爱哪能轻易克制呢？每次看她那么浪漫的爱着我闺蜜，男朋友的确是个很浪漫的人，他从不会忽略给我每个节日的仪式感。什么情况啊？给，送给你的。是我最喜欢的那条项链。可是今天也不是我生日，也不是纪念日的，这是今天是六一儿童节啊。你呢，永远是我心里的小朋友，喜欢吗？嗯，注意保暖。有段时间他在外地出差。你好，是叶小黎女士吗？这是您男朋友给您点的外卖。却还惦记着我的生日啊。柏林出差还记得你生理期呢，对你可真好。喂，给你点的外卖收到了吗？嗯。你还点了别的吗？我想证明我来过，我到过你的世界，与你遇见一个期限，赶走了所有的。你怎么回来了？好点了没有？每次来大姨妈，你肚子都疼得不行，我不放心，就赶回来看看。来，我喂你。我回来了。你可算回来了。怎么了？等你陪我打游戏呢，娜娜她又不陪我玩。我不打游戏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甚至我心思细腻的照顾好我的每个小情绪。你下个什么软件啊？搜啊，以后干什么没人陪，可以直接在搜上找个搭子，你试试。哇，真的呀，在这找人好快啊！而且看他介绍，他好像也喜欢游戏。你看是不是只要三秒钟？那我以后和你吵架，岂不是再也不用半夜骚扰娜娜了？直接上搜，马上找人吐槽你。嘿嘿。Hello， 小姐姐，你玩不玩吃鸡啊？哎呀，真是有了兴趣搭子，就不要男朋友和闺蜜了。我不知道该怎么处理三个人的关系，只好当作没看见。可是没过几天，看到他又发了新的说。爱一个人有什么错呢？今天我想大胆一点向他表白，祝我成功。那天晚上你们挂了，我出门办点事儿，晚点回来。那是我拼尽全力，不能不去吗？乖，马上回来。喜欢过的人怎可能只心动一次，抹掉眼泪后又是全是你的放肆，脑海中你的名字因此样子，可在我的心里却看不清，怎么回来了。给你带的水果。你刚才干嘛去了？哦，临时接到通知，去见了客户。没想到他会对我撒谎。有件事，我觉得还是应该跟你说一下。你今晚有空吗？我有点事情想跟你聊一下。我在忙，小丽有空，你跟她说吧。我知道这样说很冒昧，可能你没注意到，其实我也很喜欢你。每次看到你对小丽那么温柔，那么浪漫，我的心里就很难受，所以这次我想勇敢一次。那可能要让你失望了。其实我不是一个浪漫的人，我的性格里理性多于感性，是对小丽的喜欢才让我变得浪漫。你的喜欢我受不起也不稀罕。你浪漫的不是我，是爱上你的我。我爱你且只爱你。多想念多无法描写疼痛和疯癫，你都看不见想穿。